阿弥陀佛，扎西德勒，大家好。今天呢，我们在荣松佛教频道里面，也特别邀请慧仁法师，法师的藏文的名字就是大能罗丹，法师阿弥陀佛，扎西德勒。阿弥陀佛，很不，那今天要谈的内容是一个台湾人学习藏文，还有去印度学习五部大论的心路历程。因为呢，我们在台湾还有其他很多这个华人界当中，我也知道有很多学习藏传佛教和本身就是对佛法非常这个有热情的这一些大众。但是呢，很多时候呢，为什么大家要学藏传佛教，还是为什么要学藏语？又为什么一定要去印度或一个佛学院里面专门去读书？那这些有了是这样的一个经历，那也是有什么不一样的，有看到不一样的什么的这个内容等等。所以我觉得这些方面呢，法师是第一个，他的背景就是台湾人，也是华人。第二个呢，他就是学过藏语，又去到印度，也证实的就是在系统性的在学习了这个藏传佛教的这个先理的教法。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法师所得到的这个新的很多的这个智慧，都是对我们来讲的话呢，非常非常重要、宝贵的这样的一个经历。所以呢，我今天呢，在这里这个透过问答的方式，跟法师一起聊您这个在印度求学的过程等等几个问题。那我第一个问题呢是，您为什么一开始是想学藏语的呢？嗯您好，堪布您好，大家好。先简单介绍一下我当初会接触到藏系佛法的一个缘由。那在我小时候，国小毕业以后，那就进了福智的僧团凤山寺，跟随着我的恩师日常老和尚，在他的座下出家。那恩师他早期就是接触到藏系的教法，特别呃在广论的部分呢，在台湾有做了很普遍的红传。那于是到了僧团以后呢，我们就比较有系统性的学古文啊，学习藏文。那学习藏文的目的呢，其实也就是为了要接续后面的五部大论的学习。所以那个时候呢，就接触到了很多格西。那我的恩师日常老和尚呢，他当时也有请了不少格西来到寺院教学藏文，所以一开始把藏文的基础打下来。那在跟随这些格西们学习的过程呢，虽然说藏文它是一个当时寺院的一个课程，但是并不是说每个人都很愿意去学习的。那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说，虽然不仅仅是有这个课程的安排，那我自己也很愿意投入我的心力，投入我的时间来去做学习，主要也就是遇到了一个很好的格西，一个洛瑟林的格西。那这个格西它让我的感觉非常非常的特别，因为它不仅仅是在学识上就是学问上的一个通达，教理上的一个通达，那他不管在任何方面做事也好，或者说待人处事也好，各方面会觉得说，哎，为什么一个人可以成为这样子，像佛陀一般万能，如此的万能，就是做什么他都可以，世间的事情他也有办法，出世间佛法他也是非常的厉害。然后在佛法当中，不是只有显教，包含密法的部分，他也都非常非常的通达。所以，当我接触到这样的一个善知识的时候，我感到非常的震惊。原来透过学习可以成为这样的一个智者，这么厉害的一个人。所以当时在和他学习的过程呢，我就在心里面打下了一个，应该说在心里面呢有很深很深的一个想法，
认为说我一定要像他一样。那到底有什么方法能够像他一样呢？所以我就开始去不断的去亲近他，然后学习藏文，然后去了解他的思想，然后才会慢慢了解到说，哦，原来他是从三大寺这样有系统性的整个学上来。所以当时我心里面也会有想法说，哪一天我真的有机会，我也希望能够到那样的一个环境去学习。那我主要就是因为接触到这样一个很好的老师，于是策发起一颗我决定要投入，将我的一生投入在这个藏系教法当中的一个想法。起源是这样子的。好的，我觉得这个故事听起来是非常感人的，而且我也记得，就是当初呢，玄奘法师大师，他也就是一开始学佛法的时候，他觉得这个汉地的当时的无论是戒律啊，各方面都有各种不同的说法和讲法不一致，然后他想真正的，他就是也找到这个佛法原有的这些真正的这个佛法。所以呢，他就是下定决心要去西行，然后就是这个取经。那近代的话呢，就像法尊法师啊，他们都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从汉地去到藏地，然后这个学习藏语，还有这个精通这个五部大论，还有翻译这个一个大量的著作。所以我听说法尊法师他仅仅是宗喀巴大师的著作里面，好像也翻译了1/4的一个部分，他一个人就是已经翻译成中文的啊。所以呢，就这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发现和这个实际行动的一个性菩提心啊，实际上是这样的。所以我也希望呢，就是法师呢，就是有一天就成为法尊法师那样的，为这个汉藏的佛法做出这样的一个弘法利生的这个事业圆满的这个达到这个你原心的，已经是非常接近了，所以就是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境界。那第二个呢我就是要问的是，学藏文一开始的这种想法虽然很好，但是这种想法不一定是只有您一个人有这种想法。我都接触过很多人，一开始是大家都很冲动，很有热情，也开始学藏语，学到一点点就不见了，知道吗？就算学到藏文，也不一定能进一步的深入的去学习。但是您就不一样了，所以就是在这个台湾，这个学习五部大论之外呢，又进一步去到印度，真正的西行取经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呢，在这个三大寺院的这个智公寺那边，还继续深入的学习这个五部大论。那这个过程又是什么样的呢？您能不能分享一下？好的。嗯，那接下来我们在寺院里面，就是把藏文的基础打好以后，接下来有几年的，将近10几年的时间呢，就是在开始进入有系统性的五部大论学习。那时候还是在峰山寺当中。那当一开始学习五部大论的时候，是从社类学、心类学跟英明学去入。那一开始在学习这些的过程，其实是比较枯燥乏味的，因为大部分都只是在很抽象的文字上打转，所以对于佛法真正的内涵，并没有实际上的领会到。等到学习到了现观，特别学习到了中观，就真的看到说，哇，原来佛法是如此的深奥深邃，如此的令人叹为观止。因为很多内容是会发现说，原来佛法不是只是一般我们过去可能听到的，就是念佛啊、参禅啊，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它其实是非常复杂、非常庞大的一个内容，就好比像大海、经纶大海一般。所以要了解到佛法的智慧，佛陀他的智慧呢，透过学习到现观、中观以后呢，就很深刻地领受到，哇，原来佛陀的智慧是如此的高深啊！特别学习到了中观以后，前面讲到了这种为什么一开始要礼敬大悲的这个原因呢？那如何去升起在心中升起这个大悲？学到这些内容的时候呢，其实内心是有被感动到的，就是真正照他
经论上面所讲的内容去思维的时候，会发现说，哦，这些不是只是一个文字而已，而是真正可以透过这样的内容呢，让我们心里面升起同样的一个正量觉受。所以会觉得说，哦，其实佛法那时候就很深刻感受到，它不是只是一个文字理论而已，而是说它实际上真真实实的可以用在我们的生活、身心上，对自己、对他人都能够产生很大的帮助。所以当时学到了中观以后呢，内心就非常肯定说，哦，我一定要好好仔细的探究这个佛法当中所讲的内涵。那接下来几年又把俱舍啊、戒论都学完以后，那当时因为有碍于寺院当中的师资并不是这么的充足，所以其实在学习的过程呢，内心还是有很多疑惑没办法得到解答，所以就萌生了这样一个想法，想说，哎，是不是有机会能够到三大寺这个大寺院当中去求学？然后实际上把这些真正想要学习的内容去把它探究透彻，所以于是终于有了这个因缘啊，就到了南印度哲蚌寺狗mang扎仓啊去做学习。那到了那个地方以后，哎，真的也就是如同自己的心愿，那有很好的一个学习环境，很好的师资，然后有什么任何的问题都可以随时跟老师请教。所以在那个地方学习，真正得到了很大的帮助，得到很大的受益，大概是这样。啊，好的。那我觉得，因为我们两个也就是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因缘下，一起就是这个，怎么说啊？像这一些这个翻译方面的一些这个有，啊、算是合作吗？我不知道。认识，认识嗯，的啊，这个认识，所以这个过程当中，我也确实是发现你的这个藏文，更不用说是中文了啊，这个各方面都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了不起。所以呢，你现在就这样的一个专门去这本寺就是深入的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我相信就是您这个收获这个深入的这个层面的这个学习的真正的效果是这个我们无法想象的那这个节制呢，就是我想问的是，我刚刚也在前面也已经说了，在台湾也有很多学藏传佛教的，但是这个他们懂得藏文的人其实是很少。在西方呢，就是可能会本身呢，因为他们的语言当中佛法的资源太少，可能是这样的原因吧。就是很多学藏传佛教的西方人当中有非常优秀接触的这些藏学家，或者这个懂藏文的、用藏语的都有。但是相比之下呢，这个华人界在台湾都其实是很少。所以也有一些学术的研究说，这个台湾的信仰藏传佛教都在偏离在这个信仰层面这个是不是说的有点过分？我不知道。的意思就是说，他们没有真正的深入去学习和研究。所以这个，尤其是如果我们国际藏学的这种国际性的一个藏传佛教的研讨里面，台湾的一个弟子以这个藏传佛教系统学习或这个有藏文的学习背景的名义能够参与，其实也很少，几乎是看不到的。所以，但是呢，这个和每个人的认识也可能有一点关系的。所以我今天想问的是，这个因为另一个原因是在汉传佛教里面本来有大量的大藏经，甘珠尔、淡珠尔很多的内容已经包含在这个汉传佛教当中，也可能是依赖于这样的一个丰富的这个佛教的资源那我这里要问的是什么呢？就是您的这个用藏语直接去到佛学院学习的，和你看到别的台湾的师兄师姐们或者这个华人，他们用中文学习藏传佛教的这两个的最大的不同在哪里？都是在学习藏传佛教对对的一个基础上。对对对对，嗯，目前就我知道的，我所认识的一些人，在台湾其实藏传佛教已经非常非常的普及，很多人也花很多时间在研究。
但是他们在研究的过程呢，大部分都必须要经过，不管是翻译也好，然后或者说有那些翻译，就是这些书籍口译或者是笔译的这些资料来学习藏传佛教的内容。所以这个过程呢，他们并不是第一手得到藏传佛学的一个内容，而是经过了转一手，中间有一个翻译的，经过了这一层。那这一层呢，其实就有好坏有很大的差异了。有些人他翻得好，翻得精准，那依着这些内容来学习，当然不会有太大的差别，太大的差异。但是有时候翻译内容好坏差很多，有些翻得不好的话，透过那样的一个过程学习就比较困难了，就是很难很精准的学习到藏传佛教真正的内涵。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说真的有机会的话，能够学习藏文，然后听懂藏文，直接跟这些藏系的藏传的这些师长学习的话，那当然是最直接的，你可以得到第一手的这种资讯。那如果不是这样的话，仅仅是靠着这些翻译过来的资料来学习的话，其实我观察下来，学习是有限的，而且这些翻译的文字呢，很多时候没有统一，所以同样一个藏文词，可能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翻译方式。那有时候就会很容易导致误解说，原来藏文原文它到底是什么意思？所以虽然说现今呢，很多汉人他们也在学习藏传佛教，但是毕竟碍于语言的关系，所以怎么学习它是受到很大的局限的，它没办法真正的很深入，而且在他们有问题需要问的时候，可以直接去找到老师问到这种很精准的答案。所以这是我目前观察起来，在汉地这个地方学习藏传佛教的这些同修们所遇到的一个困境。哦，那刚刚法师说的非常直白啊，就是酒精上是透过翻译学到的，大部分都是一种耳熟。所以呢，就是很多时候我自己也是看入信论的藏文，我有一些疑惑，没办法用这些注解回答的时候，我说我自己希望是我看得懂梵文，但是我看不懂，有这种感觉，知道吗？嗯所以确实是无论如何再好的也跟原文学习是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也希望呢有更多人，真正的这个学习这个藏语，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再加上呢，我就是另一个问题呢，就是虽然呢，巴士是主要是在和藏系相关的一个寺院里面学习，后来更不用说是去印度，就是一个藏传佛教的这样的一个寺院。但是在台湾啊，其他地方你也肯定有看过很多这个汉传佛教的，无论是大学或是这个寺院。那您所发现的这个汉传和藏传的深切教育的主要是这个佛法学习的环境的学习方面的这个环境和这个学习方式的差异，最大的不同在哪里？嗯如果是应该说在汉地来讲，其实在学习佛法上有几个层面，一个是一般学术性的学习，就是在譬如说大学佛教大学里面，他们将佛法比较列入学术性的一种学法。那种学法就跟我们身心的结合上并没有太直接的关系，大部分都在探寻说，它的依据啊，那它的传承来自于哪边？大部分很多时候在探寻这些东西。那另外一种是在寺院里面的学法，在汉传的寺院学法呢，虽然说可能会有老师去解释经典里面的内涵，但是很多时候呢，他的讲法并没有办法说很明确的说他这个传承来自于哪边，所以这两者就是藏系传统的这种学法跟汉传目前的一种学习方式来相比的话，其实藏传佛教当中是很重视传承的，就是
非常在意说它的传承来自于哪边，所以任何一本论，它最终它可以找寻到它传承的来源，特别是他们在藏传佛教当中还有所谓引导。就是这种引导的传承啊，或者说口授的传承等等，他们非常在意这个传承的延续，因为没有这样的一个传承的话，在我们心绪当中是没办法升起正量的。如果仅仅只是学习佛学的话，它就是变成一个知识而已。但是如何让这些知识能够在我们心绪当中升起？因为它不是佛法，不是要让我们只是了解很多这种异类文词而已嘛。重点是要能够让我们离苦得乐嘛。所以在我们心绪当中，怎么样升起正量？那这个正量就必须靠着这些传承的传递。所以在藏传当中非常非常重视传承这一个部分，然后所讲的东西，它完全是可以找到它的依据来源，而且这个传承呢，并不是说随随便便说，哪一个祖师讲的就算，他还必须是佛陀他亲口授记的，说那些祖师我们要依循他所讲的论点来做学习，才能够了解我的密意等等。所以在藏传佛教当中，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部分。对，那并不是说汉传当中没有这个部分，但是相对性就没有这么的明确，没有这么的强调，所以这是我发现一个比较大的差异。所以有时候会听到一些汉传的法师在讲法的时候，有时候有些东西就没有办法讲的这么的精准，这么的精确。特别是在藏传佛教当中呢，他还很强调这种结合逻辑量学的部分，就是佛法的义理呢，它并不是只是说停留在一个信仰而已，而是说对于说佛法所讲的东西呢，你可以用依循着正理的观察，用很有逻辑的方式去探寻，去分析到底他所讲的合不合理。那合理的我们再照做，不合理的那就是当做邪说也可以。所以，就以藏传佛教来讲，它除了传承上非常的明确以外，那在理路逻辑上非常合理的这个部分呢，也是非常非常的明确的。所以这个部分呢，如果说将来能够在汉传佛教这个部分将它补上的话，其实对于汉传佛法的弘扬也会有很大的帮助。那基本上这就是我看到，就是就我接触到所看到，发现，藏传跟汉传佛教它的之间有一些少许的差异。那很多人会认为说，藏传佛教呢，好像就是密法，就是把藏传跟密法完全是合在一起，然后密法就会跟所谓的双修又合在一起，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会造成很大的误会。其实真正接触到了完整的藏系教法以后，会发现说它有所谓的显教，有密法。那显教当中又有小乘大乘，那又有所谓的四部宗义嘛，所以其实不能说藏传佛教就是密法，然后就只有大乘没有小乘等等，这些讲法其实是比较片面的。真正学习到以后会发现说，藏传的佛教它是非常完整性，它是非常圆满，然后它是非常有系统性的。所以从小乘大乘乃至到密续，这一切教法它都非常的严密的，非常的严谨。所以我觉得这是接触到了藏传佛教，之所以藏传佛教会如此的吸引我的一个很大的原因。好，我对，我在这里也想分享一下我的一个怎么说经验吧，就是过去以前我在中山大学的时候，有一个教授他跟我们分享《般若心经》，因为他也是学佛的，他主要是学术性的，他在那边负责就是这个国际的各种学生要这个讲心经。那他呢，就是列出各种各样的梵文版、汉语、韩国，反正英文，全世界的各种语言的这种不同版本的心经、般若心经，然后也直接会问答很多的环节，也就是做成一个动画片一样的一个 PPT，很简单化、易懂的。然后后来我跟他说，呃，我有一个看法，我可不可以跟你分享？他说可以呀，他人也非常好啊，当然。我说
你这样做出来的效果非常好，一看就大家都听得懂。但是真正提供的是什么呢？就是一个资讯。我们一些传统的做法呢，看起来呢很古老的一个做法，甚至觉得很那种老套的。为什么呢？因为一开始要念皈依发心，然后要传承七千文一大堆，然后念文殊师利菩萨的立藏文，再就是这样的一个收音都可能有的，就没有，也就是他在那边就是照着这个文字要口传的一个一个讲，讲完了又要做回向等等。我说这样的方式日复一日做的时候，好像有时实际也浪费了很多的感觉，但实际上内心得到的，你刚刚说的那个真量是很不一样。那现在你这个教学方法呢，无法让真正的感受到这个他的真正内在的这个智慧。我跟他说你认同吗？他说他是完全认同。所以这个也当然是没办法的。所以呢，我觉得一般的这个寺院里的传统的这个系统性的学习和这个一般的大学里面的学识的这个研究，那个里面的有一个很大的差异，但是有一些相互相成的一些作用。但是实际上以修行的目标，释迦牟尼佛教法的究竟的这个目的来说的话呢，有很大的一个不一样的。这个呢，刚刚发誓也就是讲的非常清楚，但是我自己也只是分享一下我自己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经验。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一个地方，因为现在很多人都喜欢用 PPT，现在喜欢用这种学术的方式去分享，这个可以分享没有问题，但是呢，不能忽略真正传统这种传承结合的新传新的这个学习的方式啊。另外一个呢，刚刚法师说到的一个重点，我觉得是，比如说，在这个无论是藏传佛教里面，除了密法就是显法，确实在一个格西，在三大僧院里面学习20多年的时间，其实都是学习显法的，不是密法的，对吧？五部大论全部都是显法的。所以曾经我也讲过很多次这个，所以呢，有大家对这个藏传佛教的偏难和一些片面的了解和这种误解，其实是这样的。所以呢，刚刚法师讲的，我为什么今天邀请法师来讲这些细节的原因也是这样。所以呢，确实是藏传佛教是从小乘到大乘到显到密，整个的一个综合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佛法的大体系呀。所以这一点呢，就是大家也一定要记住。像我们自己也就是学习佛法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其实，在甘珠尔藏传佛教的甘珠尔有109套，就是九卷的这个，但是其中呢，就是70%以上都是显的部分，密续的部分是其中1/4左右的一个量。所以呢，就是在藏传佛教里面含有的显法是本身就是多于密法的，这是这个对。那我就是在接下来要问的是，这个，因为藏传佛教的学习系统呢，就是主要是通过论点，通过南林陀大学的17班智我知道。达或者这些龙树菩萨、无著菩萨等等的这些著作。那汉传的佛教呢，好像从自古以来，看波六祖坛经都是一样，那个时候大家都是直接就是看经典，所以呢，就是这个从经典切入学习的和论点的这两个的不同在哪里？有没有各有各的一些优点，或者有互相弥补的，需要注意的一些地方？你所看到的情况是什么？嗯嗯，其实就我的想法，我觉得学习论点的目的，也就是为了学习经典的。为什么说学习论点就是为了学习经典呢？因为论点它就是在解释经典的。那为什么说不直接去读经典就好了呢？因为就凭我们自己的力量要去了解经典的内涵是很困难的嘛。因为佛陀他应机说法，他因应不同的根器，哪一个才是真正佛陀的想法呢？特别是讲到空性的道理的时候，所有东西都说无，都不存在的时候，很容易去误解佛陀他真正的意趣啊。所以
如何去了解佛陀真正的想法？如果说不是靠着这些祖师所造的论来去解释佛陀的经典的话，凭我们自己的力量想要去入是非常非常困难的。所以我觉得，过去也曾经听过有些法师，汉传的法师，他们讲经嘛，但会发现说，很多时候他讲经的时候呢，他是凭着自己的想象，自己去猜想佛陀到底在解释什么，佛陀到底在讲什么，所以很多时候就是自己以自己的理解方式去诠释佛陀的内涵，佛法的内涵。所以这个时候有时候很容易导致误导啊，或者说并不是这么的精确的。所以需要透过这些过去的祖师，特别是佛陀所受记的这些祖师所造的论，然后来去了解佛陀的密意的话，这样比较不容易出错嘛，能够所学佛法的内涵才会精准。但是如果说只学习了论，最后不去推到佛经到底是怎么说的话，那似乎又欠缺了所谓透过经论透过论点来去入佛经的这一个步骤。所以，如果说我们只学习了论点，然后最后不去探寻说，那佛陀他到底本来是怎么说的话，那似乎就欠缺了这一个部分。所以，如果说学习论点不去读经，那这样似乎也不行；只读经然后不依论，这样似乎也不行。那如果说能够相辅相成，我学习论点，也就是为了读经。那学习经典的过程，我配合论来去了解经典内涵，那我觉得这样就变成一个相辅相成的一个作用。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呢，应该是我们自己在学习的时候也要很注意的部分。对，是的，所以这个藏传佛教里面也非常注重论点，但是同时也确实是我们应该要多一点的这个学习佛经的部分，因为这个巴珠仁波切曾经有专门一个著作呢，就是也鼓励大家要直接，就是要多学习这个佛陀的教法，因为我们很多时候论点的部分要学的量太多了，所以可能你从头到尾要看一些很多佛经的，没有什么这个方面的时间啊等等的话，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遗憾，所以应该要看一些佛经，从头到尾读的话呢，虽然你也许不是很精准的明白它的意思，但是整个的从头到尾你读完了之后，它也有一个很不一样的一个整个的氛围啊，各方面的一个了解。所以这个方面，我觉得也藏传佛教也可以更加强这些方面，但是同时确实是不能脱离这个著名论著的这些通过论点学习经典的这样的读法，因为这个它有它的一个道理，尤其是呢，我们一般普通人我们无始以来本身就是以我们自己的分别念做了判断，都是错的嘛。所以现在又继续我们用我们的分别念判断佛经的话，那肯定也是不太合理的啊。所以呢，要透过这些佛陀收集的这些这个文殊那个龙树菩萨、无著菩萨等等的这些著作，然后在我们就是进入这个经典的学习，我觉得这种学习是当然特别重要。那下一个呢，我想问的是，汉传佛教呢就有大量的这个佛经的翻译，藏传佛教也有，但是有些呢这个可能有汉传没有，藏传有，藏传有的汉传没有，但是大部分，比如说楞伽经、维摩诘经、金刚经、心经，全部都是也有藏文本，也有汉文本，你有能力两个版本都一起看。所以呢，从你的角度来看的话呢，过去这些翻译上的这个最大的不同在哪里？这两个的差异在哪？嗯，其实之前也比对过一些藏系翻译的经典跟汉系翻译的经典，很多时候内容是很相近的，但是在中文表达上，过去这些译师们，不管是玄奘大师、译经三藏等等，他们在翻译的时候，可能也是为了要服顺于当时的文字表达方式，所以当时都是属于用文言的方式来做表达。所以可能一段内容，它只要用很精简的几个字，就把它全部写进去了。那
这个对于后面的人后人要学习的时候会变得比较困难一点。怎么说？因为原本可能很大的一段内容，因为用中文来表达，用古文表达的关系，所以变得很精简的只有几个字。那这几个字可以有很多不同的解法、解释方式，所以这个时候呢，可能就会造成意见分歧的部分，就会有很多分歧。所以当然说他在翻译的过程他变得很精简，省略了很多看似很庞杂的文字，但是呢，这对于后人来学习的时候，相对性难度就变得比较高一点。但是如果我去读藏文的经典的时候，会发现说，它虽然说重复性很高，很多时候，譬如说像特别像般若经这种，不断的重复，但是很多时候他写的特别清楚，所以两个比较一起，在读的时候会发现，藏文的翻译呢，反过来好像变成中文经典的一个解释了。同样一句话，那藏文的表达变成可以辅助来理解中文的经典。所以这两者在比较上呢，我觉得如果说有办法能够合并一起读的话，那对于经典的了解肯定是有很大的帮助的。但是如果说单单想要透过中文去了解这个经典内涵的时候，有时候会相对性比较困难。所以我实际上在比对藏传的经典，应该说藏文翻译出来的经典跟中文翻译出来的经典的时候，就会有发现有这种呃，就是广略的一个差异，有这样一点差异，但是大部分内容是大同小异的。好，因为我自己也对比过这个微末接近的藏文和中文的，那这两个的有一些顺序啊，内容也有很大的一定程度的差别，但是整个的内容也没有太大的差别。还有就像《金刚经》里面的也是藏文版有的，中文版是不是不同版本的关系？反正就是没有的也有，所以我非常希望呢，有一天呢，就是有汉语和藏语的两个版本有一些对照的方式，然后哪一些部分翻译的不一样的部分，特别就是要这个列出来，用这种来就是慢慢的就是大家因为固有的这个两个版本的一个对照版，这样的话呢，我觉得对这个。而且还原真正的当时的佛陀的最古老的，尤其是现在没有这个梵文的部分，更是需要这个世上最古老的两个这个语言上的这个翻译的一个对比。其实我觉得这个是整个这个佛法学习来讲非常重要啊。所以呢，这个想法呢，我一直都有，但是就我个人呢没有这个能力啊，但是呢，希望。就是以后有人有能力、有毅力、有条件能够做出这样的版本啊。那接下来啊，我的问题是这个，如果像在台湾一个师兄，他是没有意愿要去读书或去悟大论啊，或者这些大量的经典论点，但是要去老老实实要学习藏传的这个系统的这个实修制啊，他觉得那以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一定要学藏文更好吗？还是懂一定的藏文念咒语啊？有些当然我觉得发音啊，有些肯定有一定帮助，但是如果不居住这个条件的话呢，有没有别的什么方法？您觉得呢？嗯。现在藏传佛教在台湾、在汉地都算是蛮普及的，所以越来越多人重视到藏传佛教的一个重要性，所以也花了很多时间投入藏传佛教的学习。那至于说在学习藏传佛教的时候，是否一定要去学习藏文这件事情，我的看法是要看他的年纪、看他的体力、精力来做决定。如果说他是一个年轻人，他可能大学刚毕业，20出头，或乃至说十几岁，那我觉得完全具足学习藏传佛教的完整照那个体系学习的一个条件。如果说他真的愿意，那我觉得我也会建议说他能够去到真的藏传佛教有体系的这种系统当中去学习，这样子我觉得对他这一生绝对不会后悔的。那如果说不是这种情况，
他可能已经30、40岁、50、60岁这种，但是他还是很想要学习藏传佛教，很想要修行其中的内涵。那这种情况就要考虑说，可能不能直接学习藏文了，但是他还是可以学习藏传的佛教，就必须借助翻译了，不管是口译的内容也好，或者说笔译的内容。总而言之，过去不管是法尊法师，还有很多的译师们，他也将很多藏传的经论都翻译成中文了，所以就可以透过这些经论的内容来学习。那包含说现在也有很多格西啊，很多藏系的师长，他也甚至会用中文来讲这些经典。那他也可以透过跟这些师长来学习。那其实如果说并不是要花很多的时间来去学习广大的这个藏传教法，那他只要将这些修行的部分来做实修的话，那他其实可以学习，譬如说像宗大师所造的《菩提道次第广论》啊，那其实其他教派也有类似这样子，就是专门讲修心的部分。他可以学习这些修心的教授。那其实这些学习修心教授，他并不是说将整个很广大佛法内涵全部都写在里面，写得很仔细。虽然不是这样子，但是很多重点的内涵，特别是如何结合我们的心绪来做修行的部分，在生活当中如何去运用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呢，在广论当中就有很清楚的讲到。所以他如果说时间不够啊，年纪大、条件不足的情况，那他可以其实专门学习这个部分，然后并且所学的时候就将这些所学的内涵呢，能够运用在自己身心上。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呢，就已经能够做到这个部分就非常非常好了。好，是的。然后呢，就是我接下来的这个问题啊，你也应该在外面就是看到很多的一些现象。为什么呢？因为台湾也好，在这个汉地对这个藏传佛教另一个角度来讲的话呢，也有很多的误解。专门有人就是有怎么说呢？用这个颠倒是非的很多的一些错误的宣传啊，有些呢可能是刻意有目的的这样做，有一些呢就是心地很善良、很单纯，但是他接触到的信息是不完整和就是有错误的。那这种情况下呢，他又是想学习藏传佛教，又是得不到正确的信息和没办法解答他的很多这种疑惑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啊？经常要注意的，有在台湾这个地方，就是需要嗯大家要注意的地方是什么？你觉得？嗯。其实这个部分确实要比较小心，因为过去曾经在台湾啊，或者说其他很多地方也发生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况，假借藏传佛教或者假借佛教的名义，那做出很多欺骗他人的事情。所以这个本身呢，并不是首先要厘清的点就是，这是他个人的行为，不是代表佛教的行为，所以不会因为他是穿着一个藏服。啊，好像号称自己是什么大人物气啊、大上师什么，就表示说他做出的行为就表示是藏系佛法或者说佛教徒的行为，并不代表这样，那都是属于他个人的行为，所以不能因为某些人做出一些非礼的行为以后，就认为说哦佛教就是这样，藏传佛法就是这样子，其实这样子是会有很大的偏见的，这是必须要厘清的一个点。那再来就是说，那我们要如何去分辨说，到底什么才是正统的佛教？我们想要学习，但是我们如何去分辨呢？我觉得这个时候就要去先了解这个人，这个我们要学习对象，他的背景为何，他的师承、他的传承来自于哪边。如果说他的传承是亲近的，譬如说，他是三大寺的啊，或者说很亲近的这种寺院的传承下来的，那基本上他所讲的内容不会有太大的错误。那即使说可能有一些个人的行为的话，那个也就是仅止在他个人的行为而已，并不是代表藏传的佛教，并不代表佛教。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我们在抉择的时候，第一个我们先看他的传承亲不亲近，然后如果他传承亲近的话，我们去试着去听他讲什么内容，我们不要只是
很一味的说，哦，他是一个大上司，他是一个很有名位的人，那我们就一昧的相信他，并不要这样。我们一开始要先观察抉择，去听听看他讲的到底符不符顺真理，到底合不合理，乃至说跟现今社会的一些理论到底能不能符顺。那如果说，观察一阵子下来，觉得他讲的内容，都合乎道理，你自己也觉得，这个人可以依止，可以亲近的话，那我们再慢慢的把我们的心交给他。啊，不要一开始就是好像看他很有名啊，好像是很大的上司，我们就完全相信他。那这样其实对于后续如果出了问题，会比较麻烦的。所以一开始在抉择师长的时候，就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如果说想要进一步了解深入其中的内容的话，那大家可以不管学习广论或者说哪边，都会先讲到说，如果说我们要医治一个老师，我们一定要先观察他的德相，看他符不符合条件，符合条件我们再去亲近医治他，不符合条件我们就根本不用靠近他。所以这个部分也是在学习过程是很重要的，是的。大概这样。好的，我觉得法师讲到一个重点，比如说我们一个人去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这种陌生的地方、国家旅游，台湾人很喜欢去出国旅游嘛。那你遇到一个比较正确的、正统的，在那边真正的这个做工作事的这样的一个导游，那可能他把你带到比较真正的该带的地方，然后就是能做到这个方面的一个服务。如果不小心你这个遇到了一个骗子欺骗他，最近也不是在这个江布塔那边不是有发生很多事情嘛？嗯那这个一错再错，就是在这个当中就是永远出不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以用的一个比喻。所以佛法也就是一开始的这个入门，无论是整个佛法或藏传佛教都一样，在巴州仁波切的普贤上师研究里面也一开始讲一直上师，那光人里面也就是讲一直上师，所以一直善知识的这个是整个入门的最开始的缘起。你从这个缘起当中，你没有出错的话，那接下来也不可能出错的。所以这个缘起是你了解藏传佛教、学习藏传佛教、进入藏传佛教的最根本。你先要观察善知识，然后就是要非常谨慎的接触这个你自己该接触的这些善知识学习的对象。我觉得这个一切的一个根本啊，所以这一点就是法师的开始。我希望大家也能够记住这样的。所以我接下来呢，我要问的是，就是您自己学习藏语，尤其是在系统性的在这个三大寺院学习过程当中，就你的最深刻的一个印象是什么这个就能不能分享一个例子？好的，嗯，我学习了藏传佛教以后，我觉得带给我一个很不一样的感觉，就是我学习了这些东西以后，我知道说我要成佛，我要获得解脱，我有一个目标。然后我透过学习以后呢，我很清楚的怎么去达到这些目标，我知道我脚下每一步该怎么走。所以这个是在学习藏传佛教以后，因为它是非常有系统性，然后每一步都讲，每一个步骤都讲得非常的清楚，乃至说它的界限，你到什么时候呢就升起，就是升起了这样的一个正量，它每一个界限都讲得非常清楚的时候，你每走一步你都很清楚说，诶，你现在是在什么样的一个阶段，所以这会让自己学习的非常笃定。说学习以后，诶，真的，我们实际上改变了自己，而且你会看到说，你一直在不断的朝这个方向迈进，然后甚至说你会觉得越来越靠近了。这时候你会对于佛法所讲的内容，佛法对佛陀升起更强烈的信心。譬如说，在讲到菩提心也好，讲到空性的内涵的时候，实际上照经典上所讲的内涵去思维的时候呢，会发现说，这讲的并不是一个天方夜谭，好像讲一个跟你毫无关系的内容，而实际上就是你真的照他所讲的内涵去观察，你会发现事实的真理就是如此，就是发生在我们平常的生活当中。
所以这个时候会对于佛法的内涵呢会更加的笃信。那这是我在学习藏传佛教给我一个很深刻的感觉。那再来就是到了藏传佛教的寺院，到了三大寺学习以后，给我一个很不一样的感觉，就是第一个，它是大寺院规模的管理方式，所以在大寺院当中，它的管理方式跟小寺院那种管理方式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要怎么样说出它的一个差异，我也说不出来。但是实际上到了大寺院，你会发现说你的格局，你看事情的角度，还有包含说他们为什么会这样子来管理僧众，管理一个这么大的一个群体，他的管理方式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在那个环境下呢，跟着这些同参道友一起学习，第一个在这么多僧众努力的环境下呢，你很自然而然会在这个环境下被熏陶，你也会被激励到很认真的去学习佛法的内涵。然后再来就是说，在那个环境下呢，他虽然说在集会有大众集会的时候，他会管得很严格，但是私底下你却有很自由的一个空间。那甚至说他们有所谓放假的时候，那个时候都是会让你比较放松的时候，心情可以比较放松。所以它有很紧的时候，它也有很松的时候，就松紧适度。所以这种情况下，学法是非常愉快的。就是你在学习的这个方面是非常紧的，但是他给你放松的时候，你内心也是很轻松。所以一旦轻松的时候，你心才会静下来，静下来的时候才会真正的去回过头来看你所学的法义，去品尝你所学的内涵。那这时候呢，静下心来去再来回过头来看佛法所讲的内涵，你才会觉得你的心有去实际上进入到体验到浸润到这个佛法的义理当中，那这时候才会尝到所谓的法味。所以在那个环境下，或许是因为寺院的加持、僧众的加持、龙天护法的加持，所以那种对于佛法法味的那种体验，就会很容易升起来，啊，特别的深刻。所以我觉得这或许也是因为这种大众生的这种加持力所导致的。所以这个让我会觉得说，诶，在这个寺院里面，真正在这个寺院里面待过，然后跟着他们的学习，然后在这个环境下，你真的要去学习、去修行的话，真的是有希望的。所以这个是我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所体验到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对，其实最近我有一个学生去了印度，去别部的宗萨尔佛学院。那个时候，宗萨仁波切在传那个成就总集法吧，然后应该是几千个人，就是都有。那他们呢去最后的几天吧，但是早上7点到晚上5点就在那边这样听课。可是那个时候他们吃到的这个鞭子吧，对吧？把雷饼，病或者喝对，到的这个酥油茶或甜茶的味道，外面我们很挑剔，外面我们一般呢要做2、3个小时的持续念经，都是非常困难的事情。可是那个时候自然而然，整个的那个大环境，从上到下，大仁波切上师、一般喇嘛、一般老的少的，全部都在那边如如不动，就这样，你就是一天就彻底好像征服的一样。所以他觉得这个一生当中。很多他的同事不理解，他们的心目当中，印度是又穷又落后又脏。那他说，我这次去印度是人生当中最有意义、最难忘、最震撼的一个旅程，因为他直接去到这个佛学院，直接在那边7天还是10天就待到这个圈子里面，然后尝到这个里面的真正的他们的这个运作和这个做法的这个加成。所以他很震撼。我说对的，在澳洲呢，就是你永远学藏传佛教，你几年、10年都永远尝不到这种味道，得不到这种感觉，我也讲不出这个感觉。你自己亲自去是对的啊。所以呢，更不用说三大寺院，尤其是像智鹏社，他们是有就是应该是500年就是400-500年这样的一个，光是一个寺院的这个传承，它有自己内部的这些学习和管理的传承都有那么悠久的啊。所以这些里面的真正的学习是真的是非常不可思议的这个一个
有各种各样的这个难忘和这个有难以形容的吧，应该是这样的。但是我觉得刚刚您这样分享的时候，这种虽然是这个你的整个的各种各样的这种感受和启发，没办法形容，但是呢，我们所听到的这个，也就是我自己，也就是以前住在佛学院这样的一个这个人生整个过程来讲的话呢，就是完全是不一样的。那这个不一样，还是就是没办法完全的形容，所以我们就是希望呢，这些听众大家自己呢，就是要去亲自去这个地方，自身有机会就是自己亲自体验。那接下来呢，我想所有的对这个所有华人的听众，你有没有什么要这个呼吁什么开始这个关于这个藏传佛教和尤其是这些学习方面的一些建议？嗯，开始是不敢了。那如果是建议的话，我觉得应现在的人，现在年轻人，我觉得首先呢，要对要对于佛法改观，不要觉得佛法是一个宗教，是一个信仰。佛法是一种让我们得到快乐的方法。怎么说呢？现今呢，很多人在面对我们生活上有种种的压力嘛，即使说我们的身体可能没有什么任何的毛病，但是不管是工作或者说学习，各式各样生活总是有很多的压力，造成我们内心很多的负担。再加上我们对事情看事情的角度总是这么的狭隘，不知道如何去思考、去解决这些问题。那这个时候佛法就变得非常非常的重要了。佛法它不是一个理论，而是教我们如何用更宽广的角度、更阳光的一个心态来面对我们所处的事物。所以，一旦我们的心结打开了，我们看事情的角度不一样了，遇到同样的一个境界、同样的一个情况，我们就能够很坦然的去面对。所以，遇到任何境界，我们都能够将我们的这颗心调伏的话，其实生活上我们都会过得非常的快乐的。所以，我们所有人无非都是想要获得安乐嘛。那这个安乐不是只是想要追求物质层面的嘛，还要包含心灵层次的。那如果想要获得心灵层次的快乐的话，那我觉得佛法就值得我们花时间去探寻。所以不要把佛法好像变成一种民间的信仰，好像要到寺院里面去拜拜啊，好像一定要做出外在的种种的行为才叫做学佛。其实并不是这样子的，佛法真正的内涵是教我们如何去调伏我们这颗心嘛，让我们这颗心能够变得更快乐嘛。所以如果说呃有想要解决这方面困难的话，我觉得值得花时间在佛法上去探寻。那相信久而久之呢，你一定可以尝到这样的法味，让自己得到快乐，也可以带给周遭人很安乐的。所以如果说要建议的话，我会觉得说，首先对于佛法，所谓的佛法要把它改掉它的定义，所谓的佛法就是让我们获得快乐的方法。所以这个部分，这是我想要建议的部分。好，非常感恩法师的今天所有的回答。这个呢，对于我们这个学习藏传佛教、想了解藏传佛教的人来讲特别重要，尤其是现在是自媒体和网际网络的时代。那通过我们的这个频道，也希望呢，就是更多人，也就是知道藏传佛教是怎么回事，学习藏传佛教的系统性的学习的方式该是如何等等就是这样。所以也再次的感谢法师，也嗯，这是激励。这是 clear。